大家早。早。我们今天来嘉义竹崎看瀑布，观音瀑布。嘉义竹崎观音瀑布是嘉义早期的知名5大风景区之一，曾因921大地震以风灾毁损而封闭长达23年。近年由阿里山国家风景区管理处斥资修复后重新开园，以其高落差的壮丽飞瀑、满满的负离子、漂浮于奇景，以及故世手持净瓶观音像的瀑布，喜态闻名。好，我们现在位置在文峰游客中心。我们现在上厕所，因为停车场还要再进去。因为没有来过，不知道里面有没有洗手间，所以说先来这边上厕所。好，我们抵达停车场了。从游客中心开的停车场大概还要3到5分钟哦。我们刚才从高雄、台南沿路都是下大雨，来到这边变毛毛雨了，还不错呢，算蛮幸运的。哇，停车场这里就有龙眼了，开始在开了。我很凶，请勿靠近。看起来就很凶哎，呜！你会凶吗？哦，真的很凶哎。这出来是一个村庄哦，经过这个村庄然后往前走。对了，下雨有一个好处啦，凉。凉啊，不会热。这冷气开多强呢？开到满了。这种天气来看瀑布因为最近下雨，这个瀑布的水量一定很大的，所以说才会选择这个时间来看瀑布。这里就有小瀑布了，这算瀑布吗？这是溪水啦。这有2条岔往上走，这里有一点爬坡哦。下雨到处都有瀑布。沿路开了蛮多花这里有一个景观台，种满龙眼，底下都是龙眼，整片山都是。那这个要怎么采很高呢？要卖的人就自己想办法了。观音瀑布19.5分钟哦。这怎么换算出来的？大家的脚力又不一样，怎么？100公尺1分钟吗？没有啦，100公尺1分钟，怎么可能啦？2公里啊！1418啦，它不到2公里了。这一段有点陡，两旁也是都种满了龙眼。这里种龙眼很多呢。这些水都流到马路上来了。这上面还有一些摊贩卖农产品。那是9点15分刚才听那个摊贩的老板娘说，我们是第一组客人。没有人，是太早吗？不早，还是今天下雨没人上来？应该是今天下雨啦。而且我们来也很早，9点多就来看瀑布了。这样早怎样？沿路茶花属于公共造产。有开了一小朵花苞。这里有一个造景的凉亭，但是封起来了，可能下雨，不能进去坐。好吧，那就继续往前。这里下坡呢，大下坡，所以说等一下上来就大上坡，陡上。所以下坡真的不用开心哎呀，这也太斜了吧！这里就可以听到那个溪谷的声音、溪流的声音了，声音还蛮大的。走上了20分钟，这里还有一个洗手间，破灰屋搭的，但是蛮干净的。这里有一个观音的雕像，旁边这里有狮子，金狮祥和。然后这有一只大象，欣欣向荣，谐音台湾人最喜欢用谐音。仁观1号桥，过一个桥，
哇，这溪壮观呢！我数，不用再慢动作。这就可以看到了啊。这个应该不是观音瀑布啦，因为我们都还没有到售票口哎，看得比较清楚。仁关2号桥。哦，我看到了，售票口就在前面，走了整整30分钟才到。哇，这河床的溪水暴涨，最近下太大。来买门票，2位。现在都是特惠票，30块，因为好像第3层是没有办法上去，只能到第2层。好，没关系啊，看得到就好了。它如果正常开放的门票好像是80块，我记得是80块。好，开始走阶梯了。好，走过桥过去那边。啊，在山谷里面，还有阶梯。那走进来木栈阶梯旁就有瀑布了啦。这下雨天哦，瀑布到处都是，哇，超级凉啊！它是从上面冲刷下来呢。哇，这阶梯还蛮高的，还有1层哦。哦，这边上去，到那边。哦，刚才看的那个是第1层瀑布啊，这里再有一个阶梯，再往第2层瀑布，这一小段楼梯。哦，这里有卖东西的，但是没人开，是我们太早来的嘛。哇，看到观音瀑布了！哇，这瀑布太壮观了吧！超大哎！前面还有吊桥，可以走到最前面。这个吊桥可以直接再往前走哦，但是这吊桥会滑哦，小心哦。满满的负离子。啊，吊桥过来这边就不能过了，封住了。因为你看上面那边坍掉了，它整个封起来了，所以说它没有开放到第3层。不错啦，在这边看就很壮观了啊。对啊。好，我们从停车场走到这里，就是第2层的观音瀑布，大概50分钟了，边走边拍照。啊，这边有休息的地方，这边有店家，但是没有人开哦，可能是下雨啦。啊，我们也太早来了，现在才10点而已啊。有人那么早来看瀑布的呢？早起的鸟儿有虫吃。有什么虫啊？有瀑布看啊，晚一点也有瀑布看啊。这个瀑布那么大。淋圣水的呢？淋圣水啊？有吗？有圣水吗？观音瀑布啊。啊，我没有看到观音呢，那一尊观音在哪边呢？是不是还要再往上啊？上面还有1层，我们等一下再去走看看。我们实在是很幸运哦，来这边没有下雨的，刚才一整路都在下雨。
超出面的。来看瀑布，没有下雨哦。这里看瀑布真的是很舒服，空气超好，负离子超多。然后这里山谷很漂亮哦，我们看一下。就在山谷里面，我发现上面还有一个瀑布呢，那么高那边，不知道能不能看得到。这里休息区，这里还有一个楼梯，上面还有一层呢，不知道是什么，我们去看一下。走上去。哦，原来这里是一个凉亭啊。这里还是可以看到瀑布。哦，这边更远了啊。哦，好了，我们下去了。好，休息了差不多20分钟，我们回程了。还是没有看到人来呢。今天包场。今天包场哎。对。连瀑布都可以包场哦。啊。这也太幸运了吧！幸运啊，又没下雨。然后回程又开始下雨了。不大。哦，回到售票口。哦，其实哈，它售票口走到瀑布哈，差不多大概10分钟而已。对。反正停车场走到售票口这里，差不多要花30分钟。这一段路还比较远呢。走回来村庄。好，我们大概来回就是走了差不多1个半钟头。就从停车场走到瀑布，单趟差不多40分钟了。这路算好走了，好走啊。哎呀，轻松了。那就是你就当做来这边走步道啊，花个30块。我这有接驳车呢，但是应该没人坐吧？那边走走就好了。好，我们来吃饭，外省面。我这些面店生意很好哎，都有停车场。外省面就是要吃个原味干面，好，然后吃个排骨酥面。好，排骨酥面。综合啊，它这有综合卤味啦，对啊，护红茶。对啊。只有喝个凉而已，附的啦，没什么好挑的。这是综合卤味，100块。哦，感觉有点小贵哦。吃看看好不好吃？人家有停车场。哦，有停车场呢，有冷气，又有饮料，有饮料，是这样子哈。还有很多服务人员。哇，成本高了。好 ，OK。排骨酥面，我是蛮大碗的啦。哦，排骨蛮大，而且它的面我喜欢，就是类似家常面那一种。排骨酥目前捞到就2块，其他都是肉末。外面的，看起来蛮香的。我觉得它卤味不错啊，卤味蛮好吃的，就很入味。哇，这个辣椒是他们自制的，超级辣，我只能敢放一点点，不敢吃太辣。外面蛮香的，不错。排骨酥不大块哦。但是烤得够嫩的，排骨不算嫩，好吃。怪不得生意会那么好。我的排骨酥面很大一碗呢。哦，我没有点大，有分大小吗？没有吧？小的。小的哦，小的就那么大碗了。现在才11点半了，看这点人潮，柜台都一大堆人在排队了。好，我们吃饱了。哎，你看他的停车场，哎，都停满了哦。对啊。说人家生意好哎。